OK，挺身而出啊，打哦，导览员，导览员不用，导览员不用，导览员回来了。好，所以我要做的事情是挺身而出，钱币，身体血巨怪。然后希望这样会 OK。他、啊、如果不马上 OK，他马上处理，聪明的人。他、啊、如果不马上处理的话，我们会直接给他 buff。锤子。现在有蛮多解武器的，所以我们锤子就直接敲脸，用掉一点消耗，一点耐久度。不过你们现在英雄的一生之道也没升级，所以你可以考虑等之后升。他是莫扎奇耶，他是莫扎奇。莫扎奇老弟是吧？更多赋能学，卡贝还挺酷的，其实。怎么没有音效了 ？OK，火焰仔。我们需要低费的东东。好，前来报道，参观行程结束了。死者安，我要烧光你的罪行。一点一滴了，他只剩下21滴了。我们这两张都打完会解完任务吗？不会，还要抽两张法术，非常合理。我们刚刚如果把压英雄能力的费用拿来做活动扫帚跟。清算也没有办法直接打完任务。哦，看起来要直接打丹丹桥。参观行程结束了，建功，建功！我要烧光你的罪行！阿莫扎奇应该没上线吧？他才打了一张抽牌而已。我有两个。软饼了，主要现在理论上有10颗水晶，做法对他来说也非常好。开学第一天。他如果把这个版面冰住的话，我会没有办法打任务。我们产工多少？超过14，所以他一定要做事。要么就 TK 我，不过他还要考虑这个秘密，因为这个秘密还是有可能是法术干扰的秘密或什么，有的没的，有可能是有格来的啦。所以他应该要知道几率并不高，对法商，消炎之痕，他做事的、欸、还蛮好的，看能逼他打一张软饼出来，点燃，看。哦，很有趣。他为什么不先解43呢？哦，打一张软饼啊！我天啊！可以抽3张，
抽三张，我不冻结，身体的血巨怪。是最后一轮了吗？两费两个五五，还蛮厉害的。哈莫扎奇已经在手上了。他除了这张牌之外，剩下都是刚刚抽到的牌。OK， 剩十张。不过不错的可能性已经够啊。当真？问题是他不打我脸的话，他接下来未必会有足够的。我可能他法术伤害会累积啦，所以我必须要想办法解这一张。我需要扫帚，我还有扫帚吗？没有，我没有扫帚了。剩一、五、六、七，剩一可以拿什么？剩一可以拿祝福商品，祝福商品有可能给我们一把武器。阿达欧，捣乱人。打庙，我唯一的出路应该祝福商品，然后拿一把三公武器。幻象，好，不过这样不代表他清不了这个场，然后就代表他输了吗？除了他还有个冰雪喷射，冰雪喷射也不大够。要冰雪喷射加一个节拍，竟然赢了！马戏团一日游是大工程啊，马戏团一日游是大工程，赞赞，丹丹桥，我的老天啊！我们第二轮难道要出蘑菇蘑菇菇吗？啊！如果有两个一费，我们势必是出两个一费啦。然后期待一个活下来，可以贴阿达欧，然后再抽到一个一费。哇哦！可以两个一费，可是其实没有很好。来。隐性成长是怎么回事？其实我觉得这样是 OK 的。主要是因为，他可能会有一些两费打二的法术之类的东西，然后打两层其实还挺困难的。转，圣光会放我。虽然圣光暗淡，我等依然奋战。打桥，然后打扫帚。我只在想我是可以留住那个护盾。
一二三四，我在想他该不要让所有牌都变一飞吧？Oh my god， 什么鬼？好容易狙杀仔。正义审判，我有可能会因为这样弹巴迪。看起来并不会坦巴迪，要做什么？可以，我都忘记要会 buff 他们了。你好，丹丹丹丹乔向你表示这个友好。好像其实蛮强的。GG。战士仔，他是勇士哎、欸，我们可以打一加一啊，掠夺码头。这样不是会给我容易击杀吗？我搞错什么吗？OK， 没有，我没有搞错、哦。他的确给我容易击杀。OK， 看起来不错、哦。打他的地方就对了。喘息包子其实还不错。再拿一把武器。训，会升级。圣光会忽悠我。前来报道，我要烧光你的罪行！燃烧吧！这张好像要想办法把它弄掉。他也这样想啊，他也这样想的话，或许我不用那么急着把它弄掉。操作大炮 ，OK， 已经士兵。
还差两个一费，我们可以给两个一费的牌是开学第一天跟有可能摄影启示还有祝福商品，所以其实要蛮多张，有五张。祝福商品，清算。前来报道，进攻，进攻，让他直接触发清算。等一下应该是五加二，他有一费的海盗吗？没有一费海盗。他干我脸吗？他这样要怎么打？我们等一下可以直接开马戏团日游吧。应该会。那好强，吓唬他们。OK， 吓唬他们。OK， 干我脸。我们这样有斩，对不对？我们这样有斩，这样他应该死了。三七二十一嘛，然后再加四，这刚刚好，再加一，十八加对。GG。